今天又陪我家这胖胖在外面吃饭，吃饱了没？对。这等一下顺便去摘点那个水牛菜，前几次出去摘的时候都没有，这次去摘一点。等一下我把这家伙拉上，这吃饱了该减减肥。等一下帮我摘点哈，摘点回去做饼吃。嗯，喂，乖乖，走，不过来不过来吧。哎，油滋滋的，现在长长了，这么长一根。这种都很愣的，哎呀，卡就断了。哎，我就找个袋子来。哎呀，好长一根儿，这摘得过瘾嘞。你摘不到一碗。开玩笑，我今天摘不完这一袋的，我不回去我。哎呦，有虫！我告诉你哈。我怕啥？皮糙肉厚的。这天气是睡觉，别摘了，睡觉。不睡。啊，这才摘得过瘾，这么长一根儿，没了，我要走嘞，我去找去嘞。好愣，这种虽然看着很大，这么愣，这么长。摘的就是这种新明草，都不瘾吃的，来给你摘。难得我家这位男人会出手摘的，哎，我不要根哎。嗯。连根都拔了，这人。这老的。那就掐上面的叶子就好了。那石欢豆这个男人难得，送的花是吧？今天不是三八节吗？嗯、好。三八快乐。哎呀，这花真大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，还没我指甲盖的。又找到了。又大又嫩这一种。哎，对，就是这种摘的才过瘾。哎呀。那这一根，哇，这一窝的好嫩哎，这一窝窝。这一窝窝好愣，还又长又愣，就喜欢摘这种。好了，这一根你看这么长，你这他妈摘啥东西都不够一碗。难得我把石欢冻完，赶紧趁着它的热度，我赶紧带它去摘点来，这不然等一下又撒泼打滚的在这儿不干活了。这黑子在抓什么？黑仔，你在抓什么？黑仔，哪里有？一坨，有二三两，你看。呀，这一片还行，就是有点短，可以。我什么给你挖回家吧？不用挖，不用挖，我不要根，我只要它的。嗯，快摘，加油！这里还有一点。现在天热了，这蛇也出入了。有的地方我都不敢去，我怕有蛇。刚刚黑仔在那找的时候，我都吓到了，我还以为那草堆里面有什么东西嘞。嗯，还行，可以。好脏啊！咦，我的个天哪！你咋的？你连根拔的？嗯。我来弄吧，这连根儿都给我拔过来，这也是个人才。看这些牛哥们，这我好不容易让我老公帮我干下活，还乱跑。就见不得他干点活吧，帮我。牛哥都吃醋了，都乱跑了，把我老公也带跑了。现在都吃差不多了，趴着歇息了都，都开始睡午觉了吗？这是。我这个牛哥们抢草，这有点自不量力呀、啊。你看他眼神，他吃着草瞪着我。你们可以让我摘点菜不？好不容易找到这么块地，你们还一个个都过来。哎，跟你们抢，你说我这你别看我，你走远点，看这一个个的眼神了吗？恨不得一桶能把我顶飞了，太坏了这些小牛仔。哎，牛哥们回来了，我换地盘，不跟他们抢了，抢不赢。呀，这一片的可以，这一根，哦，这么长，这么长还好愣，这一折就断了，这么长的，呀，又长又愣，哎呀呀，这把摘的真的是跟花一样，又长又好又愣，
这里有一个藏起来的，这一把，你看藏在这个草下面。这有多好的，这一把也长。我嫂跟她朋友来了，这头牛差点把我的这个袋子给我吃了，好不容易摘这么点，差点被牛给一口吞了。这真是牛，这还盯着我嫂他们。你又想干啥？走开！我又看到我袋子里的草。吓死了两个。吓死你的。更来了。笑死我了。能把我嫂今天吓死。又走了。哎，看把这两人吓得满田地跑。你说这俩人为了点草被牛追得满田地跑了，这说出去谁信呢？现在不摘了，回去了。这摘了这大半袋子，没买，就帮我摘了还不到十朵。放屁！我这25朵，我数了。哦，25朵啊？你吃吗？做这个？嗯，做了我就吃，叫我摘我就不摘。这挨打。走了，我去接娃去了。今天一下午的成果，放着。